掌声响起是凤飞飞第73张专辑里头的歌曲。这张专辑是他踏入歌坛18年以后所交出的最漂亮的一张成绩单。那专辑发行于1986年。这首曲子可以说是为凤飞飞量身定做的，因为这首曲子非常贴切凤飞飞的心路历程。好，那接下来我就为大家带来最后一首歌曲。